Hello，大家好，我是永兴二手家电的老板。今天要拨一点点时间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台白色的这台日立6门的冰箱，因为它这台是日本原装进口的冰箱，然后它的功能比较多，然后又是我们店里头经常会卖到的一个比较特殊的产品。那很多人对这种冰箱的使用方式都不是很清楚，也不是很了解，所以我今天打算录这段影片的用意就是希望对这台冰箱不是很了解的人，可以透过这个影片，然后更能够清楚知道的怎么样子去使用它，然后爱护它，然后延长它的使用寿命。然后相同的首先我们现在要讲到就是这台日系的日立原装进口的冰箱，跟它相同日系的机子，除了日本松下，然后日本的头须霸，然后还有日本的夏普，然后头须霸夏普，然后还有一间叫什么，我忘记了，熊记不起来。反正只要看到这种日本的日制的冰箱，然后它是多门的，它的使用方式大致上都是雷同的，除非就是说它还有强调某一些特殊的功能，那当然会比较不一样。如果没有特殊的就是撇除掉那些特殊的功能来说的话，其实它的使用方式大致上来讲都差不多。那要注意的地方也都大同小异。怎么说？哪一些是特殊的功能？比如说你像这一台，它有真空，它有另外一个真空室，然后还有一些就是说它有变温室，它有另外一个独立的变温室，然后甚至有一些，它的变温室，它可以从零下的-20度，然后一直到正的65度，正的65度是热的哦。冰箱它可以帮你把食材加温到65度。这款冰箱是夏普的冰箱，夏普在2009年、2010年左右的时候有推出一款6门的冰箱，它那一款冰箱它就有做这种功能，很特殊。我卖二手冰箱卖了5年了，大概就只有碰过夏普这间公司，它有做这个样子的特殊功能。那你比如说像东芝的，东芝的日本东芝，它也有做一种东芝的冰箱，它的特色就是它的门 one touch， 就是你可以直接按，然后它这门就会自动打开。就是说你比如说你手上拿东西拿了之后，然后稍微碰一下这个冰箱门，它就会自动打开。很无聊的设计，方便使用啊。每一个人的生活习惯，然后使用方式的不同，然后就会有这些超乎你想象的科技产生在你身边。对，然后废话不多说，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认识一下这台 Hitachi 的6门冰箱。
首先哈，看到它的外观，好，它是6个门的，上面2个门，然后中间2个门，最底下2个抽屉，好，那中间这2个也是抽屉啊，对，好，上面冷藏，好，这是冷藏，上面这是冷藏室，然后打开底下这边这2个是冷冻，这个抽屉啊，目前在那个皮套具公司在调货当中，哎呀，星期1就会到货。然后这个，这也是冷冻，好，这是冷冻。然后这一个就是它的冷藏。好，那我们现在记得它的冷藏，然后这三个抽屉也都是属于冷冻，然后最下面这个抽屉是冷藏。好，最下面这个抽屉是蔬果保鲜，蔬菜水果的话就通通放在最下面这一格。然后我们首先先来看它这个冷藏室的这个部分啊，这个冷藏室的门上有3个按钮，第一个是急速冷藏，然后第二个是真空，然后再过来是急速冷冻。原则上，急速冷藏跟急速冷冻哦，其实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是真的是用不到，因为就我的经验而言啊，这个急速冷藏它所谓的它这个所谓的急速冷藏，它的冷藏的急速的速度是有多快，其实我们并不晓得。那相对的这个急速冷冻，那它的急速冷冻的速度又有多快，那我们也不晓得哈。所以原则上这2个按钮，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是用不到的，唯一会用到的哈，就是中间这个中间这个是真空，好，真空室在用的。它这台机子有一个很特殊的功能，就是它有一个独立真空的空间，好，真空室的空间在哪边呢？在这边门打开来之后，我们现在看得到这个，好，这一个，好，我们现在仔细听哦。好，有一个泄压的声音，有没有？好，就表示说它的里头空气是被抽光的，好，是真空的状态，所以我们在开启这个的时候会有一个泄压的声音。好，第二次再开的话就没有，因为它抽真空的速度并没有那么快哈。然后打开这里头就可以放一些铝箔包的食材，或者是说它比较容易坏掉的食材。好，你可以放在真空室里头，好，那我们保存的时间会比较久。有一些真空包装的东西，我们一旦拆开来了，好，然后它就会加速它腐败啊、败坏的速度。好，可能保存期限就会从原本的，好，它出厂原本的10天，然后缩短成2天、3天不一定。好，但是如果我们放到这边的话，好，放到这个真空室里头来讲的话，可能就可以延长它的保存期限。好，然后再过来是要跟各位介绍它这个门，好，因为它前面这边的这个门是做双门对开的，好，对开的，也就是说左边可以开，然后右边也可以开。好，因为它是做这种双门对开的冰箱来讲，它中间就有一条缝，中间这条缝必须要有什么？必须就要有这根横杆来把它挡着，好，防止它里头的冷气外泄。那这一根横杆，好，这根横杆要特别注意，我们开门的时候不能从这边开，绝对不可以。好，这一开，这根横杆就会断掉。为什么？各位仔细看啊，上面的它这个主动有没有？好，然后它这上面有个卡榫，哦，这个卡榫，那个关的时候，它就会把这根横杆跳出来挡住。所以我们在开的时候，要开哪一边都可以，左边先开，右边先开，或者是2边一起开都可以。但是千万记住，千万就是不能这边开了之后顺手从这边开，一定要从它下面的地方开。好，下面这边开。
我们这里要顺便跟各位说明一个部分这个部分其实也是相当重要，就是我们的冰箱的把手在哪边，在这边，我们就要开这边。好，听清楚哦，我们的把手在哪边，我们就开哪一边，千万不要像怎样，不要像这台，我来给各位看一下。好，你有没有看到各位？这边这一台，它的太近了，没有办法对焦。它这边边边这边都已经掉漆了，为什么？因为这一台的门是这个样子开的。这台的门正常来讲是开这边，它把手在这边。可是我们偷懒坏习惯就会开这边，就会从这边开，从这边去开门，就没有再从这边开。然后久的时候呢，就会造成这个冰箱门旁边掉漆。这是一个很糟糕的习惯。这个样子开久了之后，它这边掉漆久了之后，它这边就开始生锈，这台冰箱很快它就挂了。这是一点。然后接下来就是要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一台它的另外一个比较特殊的功能，就是这个打开之后加水，可以加水，加了水之后放回去，轻轻松松把它放回去就好，不用特别对那个孔，然后超过底下这条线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它就会时间到之后，它就会自动制冰，它冰块它就会掉到这边，它就会自己自动制冰掉在这边，完全不用手动。我们唯一需要手动的地方就是加水。然后加3种水 ，RO 水、矿泉水、纯水，纯水RO 矿泉水、纯水，纯水又有什么淡血水啦、蒸馏水啦这一类的东西，这一类的水，都是属于纯水。那我们可以把这些水加到里头去。那这个水加到里头去，它不会长。就是伊袂生迄个地带嘛它也不会在里头形成那个人讲的地锈，就迄个壁讲袂收锈安尼，所以说这种水就是因为这个水是要吃到肚子里头去的除了那个冰块是要吃到肚子里头去的，所以说尽量加那种干净的水，我们吃起来比较健康。然后就是3种水，那个 RO 矿泉水跟纯水这3种。那有些人会说我可不可以加自来水、山泉水这些煮过的水，看可不可以加？那跟你们说，就算是煮过，也都不可以加，也都不可以加。所以不要想说，它煮过了，然后很干净了，然后就可以加，其实都是不可以的，因为这些水它里头都有杂质、矿物质什么之类的，然后加进去的话，时间久了可能容易造成它里头的管路阻塞什么之类的，所以原则上不要加，然后这边是冰块，它做好的冰块它就会自动掉到这个地方来，它会就会自动掉到这个地方来。然后这边也是一个冷冻室，可以放比较小的肉类啊、鱼类啊这一类的。然后，你像那些贡丸啊、包子啊，比较大包装的，你就可以放在底下这边。然后比较薄的啦，像什么培根啊、蛋饼啊，就可以把它放在这边，这个上面这一个隔层。然后再接下来是这边这个冷藏室，冷藏室。我们这边这个冷藏室这边这个冷藏室是蔬菜水果的。为什么要放蔬菜水果放在这边？因为宜家没烤风，它这边没有在送风，它是靠上面的冷空气沉降下来，所以说蔬菜水果放在这个地方，会比较能够保鲜，比较能够保鲜。至于说两个可以烘烤打一样呢，原则上它的使用功能大致上就是这个样子。
我们今天好手洗得湿湿的，好在厨房里头都会碰水啊什么之类的，洗得湿湿的。今天要去开这个门，好，我弄给各位看，手湿湿的，然后要开这个门。开完之后务必把它这边这个角落的地方擦干，好，不要手湿湿的，然后开这个门，最好是保持手部的干燥，然后再去开这个门，千万就是不要手湿湿的，然后来开这门。这边这个角落，好，这个角落都很容易生锈。举例来说，好，这个地方生锈，然后。好，这个地方也都是生锈，哦，为什么？因为我们的手时常就会这样子开门，有没有？然后手在这边开门，哦，然后这个地方就很容易生锈。你像国际牌的冰箱，每一台几乎回来我们都有贴膜，都有重新贴过。好像这个膜我们都有重新贴过，为什么？因为它的表面都已经生锈得很糟糕了。哦，都几乎都没有办法处理，所以只能重新贴膜贴过。那还有一个地方也是很容易生锈的，就是它下面这个部分，好，这个地方也是很容易生锈。为什么？因为我们从冰箱的上面拿一些汤汤水水的东西出来的时候，那一瞬间可能汤汤水水的东西就会滴到这边，好，就会滴到这边，然后滴到这边的时候。你没有马上把它擦干净，哦，这个水流到这个缝隙里头，这个缝隙就很容易生锈。看起来也是一样，有没有？这边也都是生锈，然后角落这边，哦，也都生锈，啊，那像这个都很难看，对冰箱来讲也都是伤害。在冰箱可能用个几年之后，就因为它的外观变得很糟糕了，然后你就不想要了。所以一定要特别注意，就是冰箱我们要随时保持干燥，手干干的，我们再去使用这个冰箱。那如果万一就是说真的没有办法，手湿湿的去摸这个冰箱也没有关系，就是摸完之后立刻把它擦干，然后像这种金属表面的这个定期用 WD-40，好给它喷一喷，磨一磨，好，它也比较不容易生锈。它虽然号称不锈钢啊，但是基本上都会生锈啊，那既然会生锈，为什么要叫不锈钢？这个就不是很清楚了。